人越大，体质和钙质不断下降。水一宝羊奶粉钙一千，补身之余仲补充钙，每日一杯，补身补钙就系咁 easy。水一宝，做咩愁眉苦脸啊？冇，头先做瑜伽嘅时候有啲头晕，跟住手脚仲有啲冰冷，都唔知点解会咁嘅。我都觉得自己年纪大咗，体质差咗，仲好易病添啊！我呢排咧手踭啊、腰背啲骨特别痛，仲开始有啲驼背啊！人越大，唔补身冇补钙点得噶？随住年纪嘅增长，骨质会无声无息咁样流失，骨骼会变得疏松脆弱。不论男女，都要趁年轻嘅时候补充足够嘅钙质，咁先有助提升骨骼嘅健康啊嘛！记得仲要补身，增强体质。如果你想还原二十几岁时嘅体质同埋改善骨质，净系做运动系唔够噶，当中嘅秘诀就梗系及早补身补钙啦。学我啊，每日一杯羊奶粉钙一千，补身又补钙。羊奶粉钙一千，仲加埋钙，女人最紧要补钙啊嘛。闻落都几香浓，又易入口，一冲就搞掂啦。好好味，仲好饮过汽水，又可以大只啲添。瑞一宝选用优质嘅卢比亚山羊，为我哋提供营养丰富嘅羊奶。你睇下，啲山羊有秩序咁走入榨奶器，等工作人员利用真空吸樽嚟榨取羊奶，相当之有系统。另外，亦会抽取原奶样本进行测试，经荷兰 COKC 严格审查，产品符合卫生标准，安全食用。而荷兰 BRC 及 HACCP 证书亦都证实，瑞一宝羊奶粉生产商的生产过程是合乎食品国际要求，筛选出的羊奶就会经高温消毒及高速烘干。瑞一宝羊奶粉钙一千，性质温和，营养丰富，还原二十几岁的体质。瑞一宝。